小朋友不能坐副驾驶座哦。到后面去，后面有你喜欢的小象哦。不要。那要不然就把安全带系上，不然警灯会响，那警察叔叔会抓你哦。起来了没？起来了没？在你家楼下等你了哦。好啦，我起来了。爸，快点吧，前续航班都快到了。对了梅，爸爸有一个朋友会去伦敦机场接你。不需要，我又不是三岁小孩。是不是又藏我护照？我们昨天不是说过了吗？以前是你说你同学孩子都出国读书，让我也去。现在我想出去了，你还拦着我。如果你不想送，我就自己打车去。
叔叔好。早。你今天怎么这么晚？老样子，返校卖满分。怎么了？你不开心吗？叔叔，开个后备箱吧。没事没事，我来。你先上车吧。好吧。爸爸已经把叔叔的微信推送给你了，如果有什么问题也可以和这位叔叔联系，他常年待在英国。不要因为一时的冲动造成无法挽回的后果。天琪，你说我说的有没有道理？嗯，安全是最重要的，特别是你一个人出门在外，更要注意安全。你现在是不是没有系安全带？不要以为后排就不用系安全带，出起事情来，后排比前排更危险。还有，你那个手机不要边走路边看，再加上戴上耳机，车子来的都听不到，太危险了。红绿灯，对，特别是过马路的时候，这不是够没有，我又不是小孩子。Thank you.
爸爸以前也年轻，总是随着你来，也不懂得怎么保护你。有些事情，现在想起来还挺后怕的。其实，爸爸也希望你优秀，但是更希望你平安。有时候好羡慕你们现在的年轻人啊，有自己的想法，可以做自己喜欢的事情。嗯，是的，但是。不同行长喽啰地归心似箭，相思忘忧。数日如歌成秋，张台时先后见你一笑瘦。云灯花开满，清风似昨晚，不再不安。因为你我舟中船，天尽靠岸。我为这座城留恋一生，眼角挤满碎纹。我为这一生守一个人，尝尽苦乐爱恨。我为这个人学会安稳，不再飘渺前尘。午夜的路将到，空无一人。我为这座城把心封存，只待你我可能。我为我的心拥抱恒温，只为始终虔诚。七月的狂风卷起永恒，神龙我帮你等。归期一周相跟，万变流成痕。陪你笑一生，哭尽厦门。